现在这个灯笼啊，我已经拿下来了啊。这里面有一只死掉的小鸟啊，我在里面又找到了一只鸟啊，这个羽毛都长出来了，但是好像死掉了。哟，大家好，我是沈世任杰，今天跟大家讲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事情。大家看到没有？我家阳台上2个灯笼啊，就是这2个灯笼，每天都有麻雀来啊，而且最重要一点，这2个东西看起来是灯笼，其实里面已经被这个麻雀做了2个窝。现在我要爬上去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灯笼底部啊？这个是鸟窝，这个麻雀做的。然后这里面应该有这个鸟窝在哦，我要在上面啊把它拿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看看里面的鸟窝被他们做成什么样子了。现在这个灯笼啊我已经拿下来了啊，我们来看看内部这个麻雀啊到底做了怎么样一个窝啊。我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看一下这个灯笼的内部啊，里面这个灯泡都还在啊，然后还有一些鸟毛啊，这个灯笼底部啊已经做满了这个鸟窝啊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啊有一个洞啊，明显是个鸟窝啊，这个麻雀可以钻到这个洞里面去的。现在我在这个部位啊，给它剪开来看一下啊。好，这样就有一个口子了啊。我看到了一只小鸟啊，这里面有一只死掉的小鸟啊，已经干巴巴的这么一只了，可能这个鸟妈妈没有管它哦，它就饿死了，死掉了啊。我们再看看这个鸟窝里面有什么东西啊。我在里面又找到了一只鸟啊，这个羽毛都长出来了，但是好像死掉了，太可怜了，死掉了2只啊。我再看看还有没有，这个是灯笼里面这个灯泡，这个灯泡还能用，我把它拿出来吧，下次给它换到其他的地方，这个灯泡还可以用啊。总的来说里面就这样的，里面已经空了，这个鸟窝里面一点东西都没有了，空掉了，没有小鸟，也没有什么东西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没东西了啊。但是这个灯笼真的是被这个麻雀占领了，占领了这么大一个地方。我把这个灯笼啊，给它用个线给它缝起来啊，然后我会把这个灯笼啊缝好之后重新挂在这上面啊，因为毕竟这个是麻雀的窝，如果我把这个窝给它端掉了，它就没地方去了。现在这个灯笼啊，我已经把它这里缝起来了啊，然后我把它挂上去吧。现在这些鸟啊也是非常的可怜啊，因为现在的树木啊被砍伐的真的比较多，所以这个鸟窝真的没有地方啊可以做了，这些麻雀啊才会做到家里来啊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呢，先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